自从之前把链条从 KMC 换成禧马诺的 DA 型号之后，一段时间内踩踏咔咔一响的声音消失了，但不知为何，最近用力踩踏的时候又有咔咔一响的声音了，声音不大，时有时无，有时候每踩踏一下都会发出声音，好烦，导致每次骑行的时候都要刻意去听它，严重影响骑行乐趣，烦死了！开始怀疑是中足问题，计划拆开中足看看。正当下单购买拆卸中足扳手时，见网上说把脚踏重新拧紧或加过0.5至1毫米的垫片即可解决。得，再排除脚踏试试，也趁这个机会把原型的脚踏换换。筛选一圈勾路维格的 XM-X24MC 镁合金，两只的重量也只有255克左右。最主要是踩踏的面积很大，对于日常穿43码鞋子的我来说，踩着很有安全感。安装的时候记得在螺纹处刷一圈煎饼纸或苹果酱，黄油也行，除了能缓解异响之外，未来拆卸的时候也轻松点。临接曲柄前垫片不要忘了。拆卸或安装脚踏时的一个小窍门，往后轮方向转是拆，往前轮方向转是装。安装完毕，试骑了几圈，异响声音消失了，只剩下轮胎跟路面接触的路噪声，完美，心情愉快。希望这事能彻底解决。如果之后又响，那必须得拆中轴了。反正拆卸工具、煎饼纸、苹果酱都已准备好。异响真是一个烦人的毛病，太影响心情了。如果直接能判断是哪里异响，多好解决。最怕这种不知道是哪里发出的响声，得一个一个尝试排除解决。